还有一件事情，您知道他买了一个这么高那么大的洗菜机，这可好东西啊，安全环保，而且能驱除农药啊，这不提高生活质量？您用吗？我就为给家里用啊。他买回来，他爸爸就特别的好奇，就说用吧。他这个洗菜机水不到位，它不转，所以洗一点的菜是原来洗菜的3倍到4倍的水量。这一下他爸爸就说这太费水了，用几次谁也不用，又放那儿了。4000多块钱，你说花钱跟流水似的。他花钱让除了这种您觉得不应该的家庭消费之外，不会乱花吧？不是，你得有规划吧？家里也有老人，要是万一有点病，或者是家里添点麻，你得攒点钱吧。我们这岁数不是年轻的小孩，都是比较实际的年龄了，带着老人生活。你就这么花钱，大手大脚，1分钱存不下嘛。你不能跟年轻的比呀，年轻的是他后头有父母，对吧？将来有个事儿，父母给掏，我们不能指着80岁的老人，我们自身得攒钱，将来有事儿我们得承担老人的这份责任啊！你不能说把钱都花光了。他管你管得厉害吗？我买件衣服他也管，生活当中什么事儿都管，没自由了就。不是，您不是想买的不都买了吗1/10都不到现在。哦，花钱不自由了，还有什么不自由啊？还有，你看，朋友之间互相帮个忙，很正常的事儿啊。上次来个电话，朋友让我去帮忙，刚打来电话，他直接给抢过去了，直接给我拒绝了。你叫我在朋友面前多没面子。他在单身的时候养成了很多的不好的习惯，从来不拒绝任何朋友。那天他的朋友来电话说：“黄哥，你给我学2车手动挡的汽车。”啊，朋友要练车，当然用手动挡啊。是他朋友的朋友想考驾照练车。但是我们家呢是自动挡的车，他只能找别的朋友再去借一辆车。我就说了，他这个朋友的朋友本身练车就不熟，如果出了问题或者是把车弄坏了，你怎么跟人家交代？您说说，这个朋友也拒绝，那个朋友也不交往，那咱还有朋友吗？啊！再说了，这是我的朋友，你直接拒绝了，你拒绝也是我的事儿啊。从我认识你开始就没有拒绝过。只要一跟你说黄哥有什么事儿，马上，甚至是在家待着好好的，一个电话马上就走，从来没有拒绝。他可能是以此找到了自己的一个价值吧。行吧，我问几个其他的问题吧。当初您看上他什么了呀？首先一点，我是一个未婚的人，我要当然选择未婚，他没有结过婚，这是我首选的第一点。哦，因为我不希望我找一个已婚的比较复杂。第二点呢，就是我们是在一个单位认识的，所以我就觉得他挺幽默的，朋友关系也不错，脾气也好。谁追的谁呀？也不是说我追他，就自然形成的吧。您当时看上他什么了呀？他还是比较朴实、比较务实的人。哦，务实，务实。我特别好奇，就不知道方不方便问，为什么就是一直都没有一段这个稳定的婚姻关系呢？您说我？对，你们2位不都是吗？是。啊，我个人是因为之前我做过几10年的美发，下班没点儿，再加上我个人来说，就是当初那几年挑三拣四，对婚姻我也不重视，后来耽误就耽误到现在。行，特别坦诚。您呢？我是因为我父母结婚的时候都40多了，当我长大的时候20多岁，他们已经老了，都有病了。我爸首先得的癌症，我妈妈类风湿，他们都相继都住院，所以呢，我就从我20多岁一直照顾我的父母40多岁，把妈妈照顾走了，我才能考虑我自己的事情。父母都不在了？都不在了。我用我的青春和年华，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父母。那今天2位来这儿的目的是什么呀？就是说，我就觉得我和他认识的时候，觉得他脾气挺好的。我觉得我们俩能够生活在一起，也是一个缘分。您还想跟他再往前走一步？对，这个在现实生活里提过吗？提过呀。那你想娶人家吗？我头脑里也有很多问号，就是在生活中，就是产生很多的矛盾，我也在头脑里打了很多问号。